我知道很多朋友喜欢看我们的视频下饭，但这期视频我得先说，请你千万不要在吃饭的时候看，除非你能够忍住。这期视频我们的后台来探访的这位博主非常特别，相比于我们在视频上面投入很多剪辑的精力，他们在视频的本身投入巨大的精力，这边的味道超级恐怖。这就是玛丽管家，他们被称之为互联网的4大邪神，但是有上千万的播放量，超级多人喜欢。他们是怎么做到的？这位被限流但是超级火的博主，我们一起来看看吧。玛丽管家。玛丽管家频道的创始人叫做大美，她告诉我们，之所以取玛丽这个名字，主要就是想要干活更加麻利一些。那他们频道的内容非常的直白清晰，就是打扫难以置信的脏乱房屋。类似这样的房子，他们可以打扫成这样、这样，还有这样。那今年他们更新了28期家居清扫的视频，从前期调研再到打扫再到发布，差不多半个月一更，可以说是相当的高产。那我觉得他们是把互联网猎奇心理玩得比较明白的一群人，光从他们的选题还有取名的艺术，你就能够看出来。而且从数据上很明显的一点就是，越脏越恶心的现场，播放量往往越高越容易爆。但爆了之后，这个有趣的事就来了，平台会发现这个视频恶心到很多人，然后会开始限流，和别的火的视频推流不一样。甚至有的甲方想要给他们投流，都会有一种像在做坏事的感觉，往别人主页丢垃圾，有这种意思。所以商单接的并不是特别的容易。不过这次我们很幸运，能够和拥有多项创新技术的老朋友有望扫地僧吸尘器一拍即合。他们也很好奇，在清洁理念不断进步的今天，那些极端房型的背后究竟是怎样的真实生活，有没有故意夸大的成分？带着这些问题，我们首先去到了玛丽管家的工作室。这边是你们所有用的装备。对，就大体的装备都是在这里，因为我们每一个房型它的这个情况都不太同，我们使用的工具和要装袋的工具以及防护的升级，这些都是不同的。这个的作用是，这个不是猫和老鼠里面打人的那个吗？不是，这个是北方产血的哦，在面临比较多的垃圾的时候，我们就会带血铲去。为什么你会想到做这个？你是影视行业，你是导演。对，我以前是做影视方面的，我是觉得做这个的价值来的特别的快，不想去想什么 KOI 呀，就很想踏踏实实做服务，就扫干净，清扫干净。对，服务流程、需求沟通、上门服务、物资配备、人员安排、入库提前15分钟抵达、敲门礼仪，哎呦，有标准的 SOP， 每一个都要考虑到。因为每个客户家里的需求点是不同的，完全定制化，就是按照你的需求来完成你的清洁。你们有试过改风格吗？前期我们做过一些，包括像定格动画，然后像一些互动视频的，像这些数据都很低，因为它本质上增加了用户的消费门槛。对，就是不是每个人都能够消费明白到底在干嘛。因为我们的内容素材比较稀缺嘛，就是做一套少一套，就全国它要再成长出一套的可能性。成长出，原来你是这样算的吗？这样说，时间周期特别长，也算是我们一个受限的地方。和其他传统的家政公司的营收方式不同，线上的植入广告和电商业务才是他们公司营收的大头。那些恶心程度能够达到封神、半神级别的房屋，虽然能够带来爆款的流量，但其实并不挣钱。节目里面那些看起来突破生存底线的房子，如果不是社区或者邻居报警，很可能就会一直留在小区，成为持续发酵的隐形炸弹。而在收到委托之后，他们并不会立即上门开工，而是先会对房屋的水电、机位空间等各种条件进行评估。想以凡人之躯踏足神的领域，必须做足万全的准备。在看过工作室之后，我们紧跟着来到了一间即将开始清理的房屋现场。屋主是一位90多岁的老奶奶，在8年前搬去养老院之后，这间房就再也没有人进去过。满屋子被踩成实心的垃圾，是她曾经在这里进进出出生活过的证明。在上个月她去世之后，屋主的女儿联系了玛丽管家，希望把这里彻底清空。不是，是这样的吗？这是很正常的，而且已经挑了这个难度1颗星的给你了哈。这是1颗星。欧贝，我已经闻到了一些味道，一种难以，就是它不是很重，但在它隐隐的侵蚀你的呼吸系统，你的大脑告诉你这边有腐烂的东西。比如说是这个吗？这怎么样？这是啥呀？想一下，这是壁虎吗？这是老鼠，这个可能看不太清楚。这里还有一只，这个可能会更形象一点。哦，这个太牛了。这叫薯片。你们是不是经常遇到这种薯片啊？对。然后这个就是一个开胃菜。我进去看看。小心小心头。我的，这也太恐怖了吧！哇，这里有一只死掉的猫啊！这里有一个化石，
哎呀，我的天啊，你看，这是一个头骨，就小崽崽。不是我想问一个问题，大明老师，你们见到这种场景，你们就还会选择继续工作？是我就直接放弃了。你不是很积极吗？我看你。不是我探索我是有积极，但你要想我把这些东西全部清掉，这是人干的事吗？但是如果我们不做，就确实没人做了。对，我得说，这屋子的工作量绝对超出了做家务的范畴，不是一般人能够干的。就算有防护服的隔离，气味好受一些，但是一些恶心柔软的触感，还是会让你忍不住头皮发麻，起一身鸡皮疙瘩。哇，这个酱好屌啊！想吃吗？这个桌子，这个酱有滋有味的，各位受不了，受不了。你替粉丝尝过了是吧？就在这边，我们已经工作了1个多小时。你一开始觉得你干劲很足，但你会越来越热，越来越热，就你感觉一直在干活，但是没什么变化。解压缩，就是这个解压缩太恐怖了，就是你这个 zip 文件一打开，发现比预期大了20倍。所以一个很简单的问题，各位，给你多少，你愿意干这个活？第一次看他们视频的人可能会想，怎么有人在做这种工作？但真正参与过清扫现场之后，我会想说，就是幸好真的有人在做这份工作。在整个清扫现场，最让我感到意外的一件事情就是大美其实非常怕虫子和老鼠的尸体，可一旦进入状态，干起活来却总是冲在最前面。玛丽管家和其他清洁公司的不同之处，尤其体现在这样遗物整理的委托之中。他们每一个袋子都会打开，只要有屋主相关的记忆、财物，哪怕是1块钱，他们都会细心留存，目的不是清空，而是给屋主留出些许的体面还有回忆。同时他们也会检查里面有没有容易伤人的物品，因为这些收拾出来的垃圾有可能一旦出了门就会摇身一变，变成别人眼里的新宝贝。我们今天收了多少出来看一下？很多都被捡走了。已经被捡走了啊？对，什么意思啊？有木材啊，还有一些铁的之类的东西都已经会被捡走了，它有可能到另外一个家里面又囤上了啊！而且这种情况是非常多的，无论是在各个城市都有。就他也不卖钱，他就存起来，想囤到一定的数量再卖吧。就不知道该怎么说，就可能从我们角度来看是乱，但是他可能真的只想做一点，不管是帮家里还是怎么也好，有点价值的事吧。在玛丽管家的节目里面，其实还有个地方让我觉得很神奇，那就是观众甚至会期待有广告的出现，似乎在这种极端杂乱的环境之中，能够带来整洁的工具，本身就成为了解压的看点。那就像这次我们带来的有望扫地僧吸尘器，恰恰好有了这样的实力。面对打扫中常见的毛发缠绕问题，它的零铲扫正地刷代替了传统吸尘器的滚刷，从根源上解决了缠发问题。而推入式基站搭配免提拉、免对位设计，让每一次归位都轻松自如。同时，内外双刮环自集成系统实现了垃圾自己倒、尘杯自己刮，不再需要屏住呼吸手动清理。这种不粘手、不费劲的清扫体验，也许可以帮你找到家务清洁的解压乐趣，养成更好的打扫习惯。那除了拍摄清扫之外，玛丽管家还要协助屋主跨过心理的那道坎。那些紧紧被压住的不只是垃圾，更是日积月累的心结，而解开这些结，有时比搬走一屋子的废弃物会更加艰难一些。之前有一次，有一个精神有一点问题的婆婆，然后呢，社区是强制执行一定要做她的这个卫生的，我就模拟了一下她的生活轨迹，我发现竟然还有点安全。就是它会被各种工业东西包裹在那个地方，感觉就是像小婴儿一样被妈妈的这个东西包裹在里面，它可能会有一定的安全感在里头。以前我们是觉得把东西清掉对他来说一定是个好事，就是至少是洁净的，是宽敞的，对于他行动不便来说更好嘛。但是他说了一个点，他说如果没有靠墙的那些物品，他出来走路可能会摔跤，他习惯了就摸索的这些东西走出去。对，所以他是肯定有人住在里面，而且跟他的行动路径是一样的。那在探访途中，大美还接到了一单来自社区的新委托，这让我们也得以走进一位真实在垃圾堆中生活的大爷，听听他口中的故事。人家一个灯可以开，要不，然后把这些灯打开，然后中间是对着走狗，对。今天把走狗要喝水，人家这基本上在外都是吃了的了哈，基本上吃了大半包的可能的，你给过了，然后是天冷，就这样子，就把那东西放到这水可以。我们试图找到一个合理的答案，去解释为什么会存在这样的生活状况。但实际上导致囤积产生的原因非常的复杂，比如年轻时遭受打击留下的心理阴影，比如随着年纪变大不可逆的认知衰退，
或者是对某件物品的价值产生了偏差。想想那些喝了一半没有扔掉的瓶子，随手丢在桌上的小票，洗碗池里面泡了水的碗，支撑我们日常生活的正是这些小事。而当生活意志逐渐消沉的时候，最先放弃的也是这些小事。89年嘛，89年到现在噻，但是以前不是这个样子的噻。先嘛是外头先乱的噻，厨房撇平噻，然后那个体力越来越弱，越来越弱，有些东西就丢在这个床边边上了，知道不？我全部的精力，我的思想寄托，人生的那个都是在这，因为我自己是个说难听的话，是真的是个废人。还有个最主要的是我怕孤独，知道不嘛？但我说我一天的时间全部都要在外头，不然的话我思想空虚啊，就觉得人生没得意义，人生就觉得没得意义。隐私是猎奇的灵药，也是毒药。在清理过程之中，他们总会遇见像这样充满故事的屋主。那些极具私人属性的物品和不便言说的癖好，一旦公开，必定会引发关注。但是每当想起屋主在现场尴尬的表情，他们仍然会选择让这些故事烂在肚子里面。那么就很好奇，有没有什么情况是他们觉得即便发出来可能被骂，但也依然要坚持留下的？你笑什么呀你还有人性吗你？哎呀，他要死的。怎么要死的嘛？他明明有活路的。活的。就是作为一个家政人来说，其实你是不应该去对你的屋主也好，还是委托人也好，有过多的这种情绪表达，或者是有这样那样的一些东西，这是非常不专业的事情。但为什么就是我还是没有抑制住那个怒火的原因？其实首先我是一个人，我才能是作为一个家政人，因为那个猫是被拴在篮子上面，是被很多垃圾压在了下面。就是说，如果你有囤或者干嘛，你哪怕让它自己走掉嘛，我也能接受。但是我看到的都是被强制性的质压在下面，而且腐烂成了那个样子。因为刚好楼上呢，他是在救猫，然后他给人的感觉就是在屠害他一样，那个事情是让我感到非常生气的。我觉得我的心里或者作为人来说，我是没有办法接受这种惨无人道的事情。所以我觉得，如果我们连这种情绪都没有办法正确的去面对也好，干嘛也好，那我也没有办法作为一个有良心的家政服务公司去干这个事情。做一个有人情味的家政账号难吗？在我们见面的那天，大美其实没有给出答案。我们唯一知道的是，3天后，玛丽管家顺利完成了这间房的全部拍摄，还有清扫。这间房子变回了原来的样子。37平的屋子解压出了100多袋垃圾和400多 G 的素材。屋主的女儿没有带走任何的遗物，将来这间屋子将会重新装修，抹掉生活的痕迹。下一单已经排上了日程，准备出发。没有人能从堆积如山的垃圾堆中拼凑出他人的生命故事。大美和她的伙伴们唯一能做到的，只有让对方在不当神的日子里面过好仅此一回的人生。以后这次大改变了过后，总是要往好的方向发展，肯定是往好的了，不可能再走入低层噻。那最后非常感谢有望扫地僧吸尘器对本期节目的大力支持。作为连续4年销量全国领先的自集成吸尘器，有望始终致力于通过创新设计解决用户在实际清扫中遇到的各种难题。它搭载的仿生往复式扫震系统、内瓦刷光环自集成设计，实现了真正意义上的放手不管，连倾倒灰尘都不再烦心。技术进步的背后是有望对人性化清扫的深刻理解，让清洁不再伴随心理负担，让解脱感来得更直接彻底。在整理空间的同时，也整理出一片属于自己内心的秩序。所以非常感谢你能够看到这里，如果你喜欢这个节目的话，也别忘了给我们点点小心心，记得关注，这能有很大的帮助。那么我们下次再见。